可以吗？小小我按赞设定追踪抢先看吗？可以吗？帮我按赞设定追踪抢先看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了。哎呀。没有卖东西呀，哎呀，好不好？不要整天老是叫我直播卖东西，没有卖东西哦，谢谢。加油，谢谢你呀。好了，不要再压什么了，好不？这菜，好不？冷静，好不？同学，你要压你自己去慢慢压，我不会压哈。啊，我也不会理你哦，要压你自己去压哦。我不认识英文啦，不好意思啦，哎呀，你用这个英文字我不会念，哎呀，拍谁啦哦？我不会英文啦，不好意思。哎，欧大，你好，可以认识你吗？请问你住哪里？几岁？小弟有这个缘分跟你认识一下吗？哎呀。来，小强力二，来李新曼，大大你好哦，李新曼你好哦，新曼姐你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喂一下宠物。啊，曼姐你好哦，那个圣诞节快乐啦哦！啊，李新曼大姐圣诞节快乐嘞，嘿呀、不是说要光播，
啊，人家跟我打招呼，我不可能直接关播吧，对不对？祝你一路平安顺心，谢谢啦，哎，新曼大姐，李新曼大姐，谢谢啦。好了，欧大，你住哪里啦？认识一下嘛，你哪里人啊？认识一下好不好？哎呀，欧大，你住哪里？几岁？我跟你认识一下好不好？哎呀，没办法，我爸妈就把我的脸生出来长成这样啊，哎呀，没办法啦，哎呀，我爸妈就把我生下来，长相就这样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哎呀。我就像那一只林中的小鸟，举头望月，孤独有谁知道？那带血的羽毛，不向命运乞讨，跌倒只能让我越飞越高。欧大，你住哪里呀？认识一下啦。哎，黄俊伟大哥，圣诞节快乐！你好啊，很高兴认识你哦。就开始奔跑，面对着外面世界有多美好，自己与泪才换来骄傲。我要的光哪怕只有一秒，夜路太寂静，人群太喧闹，全世界很忙，其实我都知道。我盖了地面，就随风飘摇，决定要龙天天涯，心系天高。我就像那一只林中的小鸟，努力挣脱冲向蓝天怀抱。勇敢地张开双臂，闭上了双眼，远方离我只有一步之遥。我就像那一只。祝你平安顺心如意赚大钱，我也是啊，谢谢那个俊伟大哥啊，说一整排爱心不要停，谢谢你们啊，哎呀，你们的诚意我都有收到了，谢谢各位大哥大姐、帅哥美女啊。勇敢地张开双臂，闭上了双眼，远方离我只有一步之遥。我就像那一只林中的小鸟，举头望月，孤独有谁知道？那带血的羽毛，不向命运乞讨，跌倒只能让我越飞越高，跌倒只能让我越飞越高。没有啊，我比较喜欢认识刚才那个欧大啦。哎呀，欧大都不讲话，都不跟我说住哪里几岁，让我认识一下。新朋友没有看过，你认识一下嘛。当生命的枪声一打响，我流血，我受伤，当命运嘲笑我的疯狂，不倔强。对不，欧大，新朋友没有来过我的台，我也客气问你住哪，几岁，要跟你交个朋友，那么害羞干嘛？来，亮伟哥厉害。皮在路边摊买的啦。这台留言很好笑，谢谢你啦，英大。槟榔少吃，有很少吃的哦，亮伟哥，我很少吃槟榔了哦，一天吃50块。
哦，不然就是都没有吃哦。我说欧萨啦，欧萨都不讲话了，哦，很没礼貌嘞。小弟跟他打招呼都不理人家，不理我，直播要关掉了。哎呀，都不理人家。追踪这一支粉丝团啦，按赞设定追踪抢先看啦。当生命的枪声一打响，我流血，我受伤，当命运嘲笑我的疯狂，越压越反抗，信念在生长，怒火中滚烫，我要是四条没可抵抗，灵魂在激荡，战车已发烫，正义锋芒已势不可挡，凭着血汗厮杀战场，我就在这里上，我有信仰，我比世界强，尽管生命走着倔强，不合格的力量，千万雄狮不败的气场，迎风逆流破茧而上，冲破硝烟地场，爆发将军的呼吸。峰哥较乖，听华哥的话，谢谢啦。来刷整排爱心跟赞了，好不好？粉丝团这一个啦，哦，那个苏格登哦，大粉丝团是这一个啦。要找我聊天都来这一台就对了，按赞设定追踪抢先看了。对啊，很可怜，没有人刷爱心刷赞，都刷怒。我没有缘分啦，哎呀。林宇轩，你是像新朋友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好啦，粉丝团记得按赞、设定、追踪、抢先看啦，好不好？各位，拜拜。